人民英雄及四川大地震死難同胞。在天之靈，地震是天災，天災不可拒，但人禍與天災卻不是兩件截然完全沒有關係的事。有一個夢不會死，記着吧，無論雨怎麼打，自由仍是會開花。但有一個夢不會死，記着吧，來自你我的心，記着吧。同一世界，同一人權，同一夢想，狂奔。